阴晴喜帖曝光，下月密驾十亿身家负伤。新年新希望就是我怎么吃都不会变胖。哎，一零年末出生的英奇最近很少在荧光幕露面，但他2006年曾被拍到跟身家十亿的台中高明经纪总经理张诗玉前往纽约旅游。苹果独家掌握消息，交往2年的他们将于6月23号在台中举办婚礼。4月初，张诗玉在奢华列车9洲7星号上向英奇求婚，车上工作人员都是见证人哦。至于结婚的消息为何会曝光呢？据了解，这两天台中地方流传着一张喜帖，喜帖末端的署名正是张诗玉跟英奇。对结婚消息，英奇虽未接电话，但好友证实他的确在筹备婚事，而且是男方求婚多次才求到英奇点头结婚。点头的关键是男方对他的家人很好，也很孝顺上进，让英奇觉得遇上良人了。至于为何婚事办得这么急，该不会是已经有了吧？好友笑回，不可能，他4月才去巴西，去之前打了一些疫苗，打完这些针剂是不能够怀孕的。惹动新闻，不管怎样还是要恭喜英奇啦。报道，苹果欢庆15周年，送你100元 C 的礼券，再抽10万现金大奖，还有2018世足冠军赛门票，现在就下载台湾苹果日报 APP。